梅森专属的炒泡面还要用干冰熏过，吃的时候再搭配一杯以梅酒为基底的特调，你们敢相信在台北的梨城放感情能吃到与梅森联名合作的专属客家套餐吗？太高后矮嘿梅森大火快炒，将新香料的香气全都逼出来哦，也让这道菜更充满烟火气息，再放入泡面快炒收汁，光这个香气哦就够我推荐给你们了，再放上半熟蛋和炙烧的生猛小卷，这个没理由不去享受吧各位。再来最重要的饮料，梅森最爱的就是梅酒，这杯使用梅酒加上客家酸甘茶和自制的香料蜂蜜和调酒师的高级韵味的铺陈哦，这杯喝起来甜蜜回甘，口齿留香，超级好喝。重头戏来了，在吃客家小卷炒泡面之前，先用特制的冷熏增加香气，再将温泉蛋与面条融合，这就是梅森要的味道，各位赶快去享受吧。